嗨，大家好，我是 Bruce，在这里先跟大家拜个晚年啊，祝大家新年快乐，事事顺利，身体健康。这支影片其实原本过年前就要上了，但遇到我疑似确诊的感冒，迟迟未痊愈，所以就又多拖了一个礼拜。原本要聊的主题也修改了一下，这边要先感谢一下我系上的教授给我的建议，提供我一点灵感。这支影片的主题就是要来跟各位聊聊中华队的经典赛有可能的先发阵容。OK， 世界棒球经典赛睽违了6年，终于要在2023年举办了。究竟在相隔10年后，中华队能不能再次打入复赛呢？令许多人十分期待啊。那我们首先来聊一下投手的部分。因为经典赛预赛有投手最多只能投65球的限制，这是中华队虽然没有一个绝对宰制的王牌投手，但实际的影响并没有想象中来的大，还是能靠着双先发的模式拿下胜利。目前呢，36人名单里面，李正昌、邓凯威跟林凯威，我猜至少会有2个人被淘汰啊。其中李正昌几率应该是最高的。毕竟年纪是硬伤啊，去年赛季也受到伤势影响，表现不太稳定。邓凯威则是去年面临严重的低潮，控球有点小状况，希望他今年能好好调整，找回手感，赶紧上大联盟。林凯威则是考量到去年赛季对左打投的不是很好，在比赛中比较难调度啊。其他人的部分，我猜江少庆、胡志伟跟王维忠可能都会担任比赛中一开始挂帅先发的角色。吴哲源、曾仁和还有陈世鹏，则是会在第一任投手下场后，负责衔接在牛棚之间的场中继，双先发模式中第2位上场的投手。至于吕彦青、黄子鹏、陈宇勋、陈冠宇、曾俊岳、陈冠伟跟张毅还有宋家豪，应该会扛起后援的任务。张毅虽然之前都是先发，但因为母队球团希望他能从后援出发，教练团应该会尊重球团的要求。而黄子鹏虽然去年担任先发表现出色，但在国际赛我觉得还是从后援出发更能发挥他侧投的优势啊。讨论完了投手之后呢，来聊个野手的部分。先从捕手开始好了，我认为最终名单可能只会带3个，比较倾向把林岱安拿掉啦。毕竟以去年的成绩来看，吉里吉道跟戴培峰应该稳稳的确定会入选最终名单。考量到高宇杰过去12强的好表现，长打能力也是比较令人期待的，所以3号捕手应该会挑他进去。再考虑到防守问题，吉利吉道应该会先发 DH， 剩下的2个人看状况先发蹲捕。内野手方面，我觉得郑宗哲跟岳东华2个，我觉得岳东华的几率高一些啊，毕竟他的打击表现在中华职棒就普普通通。郑宗哲今年在小联盟展现不错的成绩，打击能力应该会是比较令人期待的。至于我自己心里的内野先发组合，如果要火力最大化，就3垒王威成、游击张育成、2垒林立、1垒吴念庭。加强防守就3垒张育成、游击江坤宇、2垒林子伟跟1垒吴念庭，范国成放替补。再来外野手目前总共有6人，因为林子伟也能守外野，应该这边就只会带4个人。林安可应该是最有可能被淘汰的。首先他的守备能力是个不小的问题，如果真的进到最终名单，教练团应该也不敢让他上场守备，只能打 DH， 就跟吉利吉奥的位置冲突到了。打击方面，去年因伤打停停，虽然健康的时候有很好的长打能力，可是目前的状况如何，真的也很难掌握。再来王柏荣，他的打击状况一直有着很大的不确定性，去年的低潮让他只能以预成合约续留火腿，今年是否真的能在短期内调整到位，要打上一个问号。如果教练团在集训观察后认为状况还是没有很好，可能就不会被带进名单了。如果王柏荣能调整好，应该就会是林安可跟天哥被舍弃掉，毕竟已经有成绩了，跟天哥的类型有点重叠。外野的先发我猜应该就会是陈杰宪、陈晨威跟王柏荣，然后陈进替补。如果王柏荣调整不好，应该就是陈杰宪、陈晨威跟陈进，天哥坐板凳。只是这样外野的炮管就真的都偏短，让人有点担心。还是希望大王在集训的时候能调整好，被带进名单，让外野的阵容保有一定的长打火力。好了，这就是我自己心中大概的先发阵容。如果有什么说不好的地方，还请下面留言指教。今天的影片就先这样子了，喜欢的话麻烦下面点赞订阅，然后有什么建议也可以在下方留言告诉我。